好，今天要来讲授的课程是简单动作、机械、气压回路设计及模拟。授课教师傅成芬。授课教师简历：劳动力发展署云嘉南分署正训练师。课程简介：气压回路设计广泛运用于自动化控制产业。本课程将带领学习者一同观察机械动作，拟定动作顺序，使用串击法设计出机械气压回路，并用 Fluid Sim Pneumatic 模拟回路的正确性后，最后实习装配回路，期望学习者能认识气压回路特点，并自行设计其他更高层级的回路。课程目标：一、能自行观察机械动作，拟定动作顺序；二、能透过串击法设计其他更高层之机械及电气的气压回路。授课对象：高中学历以上，先备知识。气压元件符号认识及基本回路概念。课程应用：气压回路设计及模拟。一开始我们要画气压缸那现在气压缸先把它所有的参数先设定好。首先，这个气压缸是双动缸。然后它的缸径的大小，按照我们这边设定，我们这边是25怀然后这个设定25怀这个气压缸的杆径呢是10怀的，我们就设10怀。好，再来我们要设它的参数，这是它的后线，那我们这次是 A 缸，那我们就编 A0，那它的位置是在0到2的地方我们给它一个范围这虽然是范围只有2 mm 很窄了但是给它范围会比较好好，接下来前线就是 A1， 然后它的位置是在配合我们刚刚的行程是100，所以我们从98到100的位置。好，我们只有2个所以我们这2个好，我们现在参数设好了，就把它按 OK。然后这个在气压缸的上方叫做磁环开关，我们现在是用的极限开关，所以我们把它移到前面去。好，然后接下来我们要画主气阀，主气阀我们是用的是5口2位阀，那我们点这边的5口2位阀，假如形式不对的话，我们再来做修改。好，这个阀是两边气压作动的，所以把它改成两边气压作动的阀式。好，这个弹簧要拿掉刚刚是单稳态的现在是这样那我们现在呢要做速度控制，我们再抓一个单向流量控制阀来。好，现在呢是水平，我把它转成垂直了，顺时钟转90度同时按 Shift 跟 Ctrl 再快点2下，它就会变成向右转90度，然后把它连接上去，然后它的开口度呢大小我要调一下，好，我调成25直接用键盘上面输入25。好，调完了以后呢，你再去 copy， 这样的话，刚刚的25就不用去改了。要不然的话，你没有改的话，就 copy 的话，每一个都要去改，有点不方便好，现在再来最后再画一个我们的气源的部分气源部分。把它画上去把它对齐。好，那这是 A 缸，所以我给它名称，那名称是在最底下有一个 tester， 把它点上来，再改它的对话框里面，应该是大写。好，那这字体呢，我稍微改一下它的大小，改成16的这样比较刚刚好。好，那这样的话，这个地方也标注一下，这个叫 A 加的部分。好，那这一套软体的 copy 呢，是用 Shift
所以你要按 Shift 再去 copy 哈，再去拷贝了哈。好，用 Shift 再拷贝过来。好，那都画好了以后呢，再来拷贝到 V 缸，再拷贝到 C 缸，然后再把它的名称改一下哈，像这个是 C 缸哦，这个当然这边就是改成 C 啊。好，那这个叫做 C0 C1 C0 C1。好，那这边呢，标签呢，我把它改成 C 加 C 减。C 加 C 减啊，好，那这个是 V 缸，所以要改成 V 了啊，改成 V 啊 ，V0 V1，好，啊这边标签就是改成 V 加，好，这边就是 V 减，好。3支缸都画好了以后，接下来我们要画1、2、3组的3条线哈。那1、2、3组的3条线的话，照我们刚刚画图的方式是用4口欧位法，所以说我们现在也用4口欧位法来画。其实4口欧位法会比较好对齐啦，啊，好，我们现在画一个4口欧位法，来画4口欧位法啊。那4口欧位法也是两边气压作动的，所以这两边呢都摆开成气压作动的方式。然后气源就上面 copy 下来，好，这是下面那一个4口欧位法，然后呢，上面那一个4口欧位法，我就用这一个去 copy 就可以，只是它的起始位置要转成怎么样？左边的平行位置，好，这样，那两颗要对齐，好，那上面有3条线呢，这3条线我们就并没有现成的线可以画哈，我们就用其他的元件呢，把这3条线画出来，好，我们画一个缩动法，好，把这一条线呢再往上提一下，然后这个再连到这边来，就会产生一个黑点。这个黑点我再 copy 到这一边来，然后这个时候再把这个法刚刚借用那个法把它砍掉，是2个黑点，我就可以连成一条线了哈，连成一条线，这样就可以了哈。然后这样就有一条线了，我再 copy 成其他2条。好，这样把它移正来，那这样的话，大概它就可以得到我们想要的3条线。好，这3条线把它移好哈。好，这边移正确哈。好，这个地方距离要取好哈。好，那第1条线我就连到这边，第2条线我就连到这边，这个就连到第3条线。好，它的位置不是很正确，我把它移正确一点。好，好，然后这个地方它是要互归的，我要移上面这边来。好，那这边呢是小1万，我就 copy 这一个。刚刚 test 的随便所编出来的文字就可以，这个是小1万，好，小1万1万，好，这样就可以。这边呢，E2，啊 E2，好，这边E3。好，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很轻松的就可以把方程式呢搬过来。好，我们小1万就是 V0 串 star 的啊 ，V0 它是一颗3口欧位法，我们从这边拿一个现成的3口欧位法哈，里面把它右转90度啊，那它的消音器好是直接贴在法上面的，消音器画好。然后它的作动方式是
机械作动方式，这是人力式我们现在改成机械作动，双向机械作动。然后它是 V0嘛，所以我这边标签必须要打一个 V0 打下去以后，它就会自动去抓取。它有被压住，它就自动去抓取。好，那我要再画一个启动钮，我也是拿这一个下来改。好，我把它改成人力作动的人力作动方式，把它对齐。好，这个对好哈。好，这 V0把它移出来比较看得清楚好，那这边的话，它是一个按钮开关，所以有一个打一个 Start。好 ，Start 打下去的话，这是手动来操作的那按下去以后，就会第一组有气。好，那这边再打一个第一组好，这个分别代表第一组，好，再来第二组，这是第二组，这是第三组。好，然后现在第一组有气了，我只要第一组有气连到 A 加 A 缸就会前进了。好，然后 A 缸前进了以后，它会碰到 A1 就是要使 B 缸前进。好，我现在从 V0 copy 过来，那这个时候它要反时钟转90度好，我现在呢把它这个地方标成 A1。A1 它自动就会跳回去了它就知道它没有被压，它就会跳回去这个是在第一组。好，第一组过来 ，B 缸就前进，碰到了 V1。好 ，V1 呢，现在我把它反时钟转90度。好 ，V1 对齐好，这是在第一组。那我名称呢，必须要改成 V1。V1。好，那 V1 就跳到第二组了，跳到第二组 A 缸就直接后退了，A 缸就直接后退了直接后退回来碰到 A0 碰到 A0 的后线了好，我这个改成 A0。好 ，A0 它就被压住了它知道它已经被压住了，所以说它自动符号就会产生了好，这是在第二组。好，那 C 缸就前进了。C 缸前进以后碰到了 C1， 好，这个改成 C1。好 ，C1 是要驱动一个计时器那计时器呢，在我们这个地方，我再看一下，这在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我再抓过来。好，计时器我在反时钟转90度。好，这是我们的计时器。计时器就是要做短暂的计时计时时间我们这边就调比如说我要1秒半的计时我就调到1秒半。好，那这个地方是从哪里来？从 C1 被压出、被碰触的时候来的那 C1 的这个时候在第二组碰到以后计时到了，它就跳到第三组，首先 C 缸就会后退。好 ，C 缸，所以直接 C 缸后退就直接连到第三组来，然后第三组以后它会碰到 C0， 好，这个改成 C0 ，V 缸就会后退。好，这样的话，大概这一个回路已经画完了我们现在准备模拟，我们把全部的画面都放出来就这个在上面充满整个画面，这个按键按下去，它就会有整个画面。然后这边有模拟键 ，Start 或是按 F9 也可以了好，现在呢，我启动按下去 ，A 加 B 加 A 减 C 加计时 C 减 B 减，后退回来。好，这样的话。大概单一循环的回路呢就已经完成了好，接下来
我们要追加单一连续。好，单一连续的话，我这个启动的部分呢，回路再改一下。好，我回路把它改一下哈。这一个是我们的机械结束的原点的信号。好，那这一个我现在把它转90度哈，改下来。好，我抓一颗缩动法出来哈，做单一连续的用途啊。然后这边好，我抓一个5个欧位法下来改。好，这个5个欧位法是单边做动的。好，好，假如你是单一循环，就连在这边。那要是连续循环呢，就要跑左边了。好，连续循环要加一颗自保华。好，加一颗自保华。那至于自保华，我就拿这个3口欧位法来改了。好，这个是需要做动的方式。